不要去执着啊！为什么不要执着呢？因为你都在非礼作义啊！现在我们就告诉你啊，你的非礼作义是错的。那么我们刚开始学法的人呢，可能也会有一点执着，但是呢，你从哪里开始不执着呢？就是感恩。你看这个课程，参加第一期、第二期结束，当大家不断的在支持你，你受益了以后。那有善根的人呢，他就出于一种感恩的心来做助教啊，来支持这个后面的学员。当他用感恩的心来支持的时候，是不是不是一种执着的状态，对吧？因为他是没有其他的目的，他就是来感恩的，对吧？当你用感恩的心来支持其他的学员，就没有那么执着，可能也会还有一点，是吧？执着心。但是他这个执着心的点可能跟其他的世间的人那种不一样，他是一种自私的，我们这是一种感恩的心来做这个事的。如果你修得更好一点，比这个感恩心还要更强，有一种很强烈的感恩心，就是报恩的心很强，佛法里把它叫慈悲心。这种慈悲心就是比感恩心还要更上一层啊，他这个感恩心特别强。那么呢，他来用慈悲心来利益众生的时候呢，执着心就更少了。但你这人家对你有恩的时候，你报答人家的时候，你肯定不会那么执着，啊，就是这样啊。那么呢，这个是一种正确的状态。那么呢，凡夫呢，他为什么这样子痛苦啊执着这个轮转生死呢？因为他非礼作义。那刚才讲了非礼作义的定义。原话讲得很清楚啊，不合乎真实意义的作用，所以我们就颠倒作用，总是颠倒啊，不合乎真实意义。那我们这样作意，你不是越来越执着了吗？你肯定会越来越执着，越来越痛苦啊。所以说，非礼作意的结果就是执着，如理作意的结果是不执着。如果你真的证到了无我了，你都没我了，你还执着啥？是啊，你肯定不执着了。无常本来都是无常，刹那生灭的，你还有什么东西可执着呢？要是你证到了无常，你就知道没有东西可以执着；证到了无我，你就知道没有我了，也没有执着的主体都没有了，还有执着的对象也不存在了，你还执着啥？是不是啊？无常啊，你看今天下午是学诸行无常，刹那生灭，一切都在刹那生灭当中，你还执着啥？什么东西都抓不住，都像云电，像流水一样，那个流水你能抓得住吗？那一切万法就都像流水一样，你能执着得到吗？你根本就执着不到。嗯，你明白了以后，你就不会去执着了。因为你非礼作义，你老执着它是常，那当然会执着了。但是你知道无常的道理，你就不执着了。你执着于我，那你执着了，啊，你越来越执着了。这个我嘛，执着于我了，我执越来越重。现在告诉你无我了，没我了，你还执着啥？我都没了，还执着谁啊？啊，无我了，不执着于我，也不执着于众生了。《金刚经》里讲了，无我相，无众生相。你还知道什么？慈悲心不需要执着，慈悲心本来就有啊，就是我们的自信本来就具足一切。当你悟到了真性以后，你我们的这个从真心里生出来的妙用，它就是自然而然的利益众生的，因为它无我了嘛。无我了以后，但是我们这个佛性它要起作用啊，自然而然的它就没有自私心了。没有自私心，他那个心并不是断灭了，并不是没有了。没有私心了以后，你的心拿来干什么用啊？你不自然而然的就利益众生，但是也不执着有众生相，利益众生也不执着这个功德，也不执着这个相，但是他还是会自然而然的就利益众生。因为我们这个慈悲心呢，
最真实的慈悲心是我们本来就有的，不是后天生的，不是执着来的。只有因为我们忘失了，因为我们执着于我，我们越来越自私，把我们本来的那个慈悲心呢，菩提心给忘掉了，所以我们就变得自私起来，变得执着起来啊。等你去掉那个执着，去掉那个我执，你的真心现出来的时候，你的真心自然就是起无量的妙用，利益众生。那个时候都不叫慈悲，在佛菩萨境界里没有慈悲两个字。当他利益众生的时候，他都没有慈悲相，这都不叫慈悲，因为他是利益众生，也没有觉得自己慈悲，因为他这个是他应该做的事，利益众生，就是他那个自信的妙用，就不执着，没有慈悲相啊，也不把它叫慈悲啊。但你在凡夫境界里啊，那是慈悲，在佛的境界里没有这个东西，佛也没觉得自己是佛，也没觉得自己是有什么慈悲，就没这些概念啊，这都是凡夫的概念。你要破了我，你现在不要讲了，你先去学这个无我的道理。当你知道无我了，你体验就不一样了。哦，原来没有我，没有我，那小乘的人因为无我了，他就没有慈悲心。他那个慈悲心还是被无明障住了，他就不愿意去利益众生。他还没打开，他还有一些障碍，所以他那个慈悲心就开发不出来。就是变得小乘的，虚弱小乘的，就不愿意发大乘心。是也是因为还有障碍啊，还有这个所知障障住了他，所以他这个慈悲心开发不出来了。他不知道本来就是慈悲的啊，我们的佛性本来就是慈悲的啊，本来具足一切。